乡亲平安，欢迎收看今仔日9月15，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丹妮。各位乡亲，首来咱来关心天气。今仔日东部、东南部甲恒春半岛会落阵雨，其他的所在是多云到好天。咱来看云图。今仔日天气是不了烧热，过到南部甲其他所在山区会落雷公雨。另外，气象署针对8个县市发布高温的资讯。 其中台北甲新北是柑仔色的灯号，有可能温度会升到38度。咱若屏东、台中、彰化、嘉义、台南甲高雄，嘛有可能会出现36度的高温，提醒乡亲第一度要加啉寡。来看主计总处估算，今年咱台湾人平均的 GDP 差不多是3.8万美金，咱若韩国是3.7万，这是咱台湾人22年了后，阁赢过韩国。 上大的原因有可能是咱的半导体发展了袂歹，不过，有学者讲，这敢若是好着少数伫咧做半导体产业的人，其实是无平均的。过22年的时间，台湾将有超过南韩啊。南韩政府则是公布，南韩2005年人均 GDP 推估是37430块美金。 台湾主计总处进前公布，台湾的人均 GDP 将近4万块美金，来到38066块美金，这是台湾过22年了后头一摆超越南韩。 AI 半导体成长的快速，今年台湾的经济成长率会到4.5左右，韩国大概只有1%，包括你的 GDP 增加快，币值又升得比较快，今年就有机会超过韩国。 学者分析，台湾电子光学出口成长，占台湾出口成长率可能增加7-8成。也电子光学成长，亦个大部分与 AI 晶片伺服器甲半导体相关。尽管半导体占台湾出口将近4成，不过半导体就业人口敢若占台湾就业人口的7%，迄是产业发展无平均。面子上是有光，真正能够享受这种好处的只有少数的国民。我们的经常性薪资啊，跟税后经常性薪资啊，大部分的国民都很少，远低于这个韩国。 跟日本，爱注意的是，台湾可能正面临劳动力流失的危机。根据内政部统计，台湾头一波囡仔大出生发生伫1958到1966年，9年中间诞生378万人，这人对2023年开始退休。第二波囡仔大出世的时阵是在1976年到1980年，大约有289万人，可能伫16年了后，阁有另外一波人会退休。以这两波退休的人来看，估计台湾可能有667万人退休。 检讨目前劳基法的强制退休年龄的限制，至少让那些还不想退休的人，不会因为企业强制我退休，那我就要离开职场。学者认为，因应前一人退休的这个时间即要到啊，也阁有囡仔生少的问题，政府不妨引进外籍人力，也是经由自动化 AI 减少人力的需求，同时思考安怎善用，继续想要工作这高龄的人力来代替少年人的劳动力。记者综合报道。 国际消息，咱要来关心英国保守派团体因为反对非法移民，拜六伫咧伦敦游行。因希望英国买当比较美国的做法，把这非法的移民遣送出境。不过，这一届游行超过15万人，这人实在是太多。警方甲民众相挨相客，起卡动手，落尾手有20外个人去互抓起来。 伫英国伦敦市中心连接特拉法加广场甲国会广场这条路，是英国中央政府重处，一般叫做白厅。13拜六当日，超过15万人参加这场叫做团结英国的大游行。除了英国国旗以外，也有不少人提白底红十字的英格兰国旗。 发起这场游行的右派有名人汤米·罗宾森伊强调，英国爱护美国川普政府做法，将非法移民全部遣送出境，来维持英国社会安定。For the last 20 years, there has been a globalist revolution. They managed to silence us for 20 years with labels: racist, Islamophobe. Far right, they don't work anymore. 美国科技业大头家马斯克虽然甲川普阵营关系发生变化，不过依然力挺各国的右派团体甲人物。除了甲罗宾森现场连线，也透过视讯对游行现场民众演讲。My appeal is to British common sense, which is to look carefully around you and say, if this continues. What world will you be living in? 为抗衡右派团体游行，反对这一边也发起叫做对抗种族主义的游行，不过人数比右派活动少真多。
警方估算差不多5000人，为避免爆发冲突，伦敦市警局动员上千个警力，用真枪组织相反的队伍。因为参加团结英国团游行的人超过4000个，也关出白厅影响大的人数，所以警方甲部分游行民众出现零散的冲突，有20外员警受伤，被掠民众也有20外人。公视新闻7家人报道。进前罗西亚的无人机入侵波兰的领空。苏当时北约头一届出手，甲拍落来，而且这已经不是头一届有北约的成员国指控罗西亚侵犯因的领空，所以北约即马宣布要来强化东欧的防卫能力。也若美国强调讲会甲欧洲的朋友徛做伙。罗西亚10月架无人机进前侵入波兰领空，引发波兰军方甲北约组织的防空部队甲部分无人机拍落来。是罗西亚甲乌克兰战争了后，头一摆有北约成员向罗西亚无人机开火。加上罗马尼亚甲拉脱维亚伫即摆司法进程也捌指控罗西亚无人机侵犯领空，互北约秘书长雷特昨日宣布，北约会加强东欧的防卫能力。And today, General Ginkovich and I are here to announce that NATO is launching Eastern Sentry to bolster our posture even further along our eastern flank. This military activity will commence in the coming days and will involve a range of assets from allies including Denmark, France, United Kingdom, Germany and others. 北约欧洲盟军最高司令，同时也是美国欧洲司令部司令格林克维奇将军讲，当伊小兵注重伫另外免制度，应伫需要时间地点，提供更加有针对性的威胁甲防卫。雷特补充，这行动毋但包含传统的军事能力，也对无人机部署专门的应对说法。另外，伫同一天，美国甲欧洲各国代表也伫联合国会议发表联合声明，指责罗西亚违反国际法甲联合国宪章，也强调美国会甲北约盟友徛做伙。The United States stands by our NATO allies in the face of these alarming airspace violations. We will defend every inch of NATO territory. These actions show immense disrespect for good faith U.S. efforts to bring an end to this conflict. 对此，罗西亚驻联合国大使涅班基亚搁再提出辩解，讲伫波兰境内无被设定的攻击目标，罗西亚无人机上短射程无超过700公里，无可能到波兰的领土。那波兰希望缓解紧张局势，毋是激化紧张，罗西亚也愿意甲波兰展开对话。公视新闻陈时东编译。我来关心印度甲巴基斯坦今年5月份发生军事冲突了后，这个月14日，伫咧亚洲杯板球分组的比赛，双方伫咧球场拼关系，最后尾印度的球队拍赢巴基斯坦，而且因甲这个胜利献予印度的武装部队。伫杜拜举行的这场亚洲杯棒球比赛，政治色彩正高。印度队由队长亚达夫带头赢巴基斯坦，亚达夫也搁将这场比赛胜利献予印度的武装部队。特别是孟加拉邦城市西里古里，印度控制克什米尔大城查谟，中部中央邦印度尔等几个所在球迷以印度的国旗庆祝。खेलना चाहिए था, इन लोग को हराना चाहिए था, इन लोगों को गम को हटाना चाहिए था. अगर नहीं खेलता है तो उन लोगों को अलग लगता है, लेकिन वो हराया बहुत अच्छा लगा. सब लोग बाइकआउट कर रहे थे कि बाइकआउट पाकिस्तान. इंडिया की टीम ने दुबई में जाके बाइकआउट करके दिखाया इंडिया को. 这是印度伫咧这届比赛第2场连胜。这场 A 组比赛是两个国家自今年5月发生4天的军事冲突了第一面相赌。虽然印度国内有人要求莫参加这场比赛，不过印度棒球协会依然坚持因的立场，决定伫咧球场比输赢。比赛后，队长亚达夫特别讲到，4月2日发生伫咧印度控制克什米尔度假地巴哈干的攻击事件，了后又搁引起两个国家的军事冲突。亚达夫讲，应甲恐怖攻击的受害者甲家属徛做伙，并且表达全队的声援。这场赢巴基斯坦的胜利是送予印度上好的礼物。公视新闻黄文玲编辑。今仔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带各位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以色列车教对美国盟友卡达发动空袭，攻击的目标是哈马斯领导的街站。卡达总理穆罕默德今仔日呼吁国际社会都要追究以色列的责任。因为卡达明仔嘛会召开紧急会议，要来回应以色列这场空袭的行动。美国总统川普讲，白宫当日起的宴会厅会比原底规划搁较大间，为原底上济会当坐650个人，增加到900个人。
若即个翻修的工程按算会开2亿美金，差不多台票60亿。就讲有一部分川普本人会负责，另外嘛会有私人的捐款。来看日本官方长官林芳正16会正式宣布参选自民党的党主席，按算18会开正式发表的记者会。即马5个人竞争的态势是愈来愈明啊。镜头转来咱国内，国军敦睦舰队今年去拜会3个友邦，顿来的路人由弹补给舰、援救舰伫咧南沙太平岛的码头拍定。这是咱国军头一届公开上万栋军舰瓦港的画面，是将有战略的意义。南沙太平岛就在眼前，海军东部远航训练支队唔敢大意，先派出小船水文勘查，确认靠港航道这状况，目的就是为了这个时刻。标准排水量10371吨，满载达到2859吨的油弹补给舰、搬救军舰，头一摆停靠伫太平岛码头。这拢归功去年起好的太平岛码头的整建工程。伫整建进程，满度停靠大型的舰艇。去年4月完工了后，已经会使互海巡的100吨巡航艇经常驻点，4000吨级的巡航舰停靠，军搬救舰直接停靠，互未来事务运用更加有春秋的所在。台实舰的这个靠泊。相对的也是一个属于我们讲实际的验证啊，那代表万吨的这个船只在那边是可以做所谓的输泊跟这个运补。参加分析，敦睦舰艇任务无再局限地培养官校生、航海实务、敦厚民邦、宣扬国威等，也包含航行过去较少去海域，以及较有名的舰艇。有时拄到时的海上练兵者应付作为，为了应对中国对台湾一直施压，毋但国军强化战略，伫美国的纽约更加出现为台湾加入联合国而行的游行活动。大化考核13美东地区的代表团体、留学生、甲咱国立委以及友邦驻联合国官员等，斗阵行就巴哈顿归路，呼吁和台湾加入联合国会员，参与联合国的事务。我们被排除在国际组织之外，但是我们还是努力的发展自己的路。那世界也需要我们。第80届联合国大会初到伫纽约联合国总部开议，不过台湾对1971年就一直无度参加，为了宣传台湾加入联合国，纽约办事处今年经由计程车广告进行宣传，内向团体也制作时报广场大型的广告，推案标语重点是甲台湾斗阵贡献，团结更加好，希望凸显台湾参与联合国的必要性。记者综合报道。过来看，咱政府推出新版的民防手册。国安会副秘书长林飞环讲，手册内底有明确指出，任何讲到台湾导航的内容，这拢是假的。另外嘛，头一届写到民众若是拄到敌军，爱安怎来应对？而且有学者就建议讲，这手册内底应该爱教民众伫咧战争的时阵爱安怎生存。工作人员一直看这个民防手册印刷过程，一本一本来装箱。外国媒体路透社报道，台湾要推出新版的民防手册，台湾全民安全指引。这摆是参考捷克、法国、日本这国家所写的生存指南，封面是感色的，标题是写当飞机来临时，内容有29页，结合网家人物的插图，适合各年岁人看。台湾并不会屈服于任何军事威权的侵略，那我们并不会投降。好，这个概念必须要让所有民众都能够建立起这样的心法。国防部头一摆出版2023全民国防应变手册，拄推出防批评无实用，引发争议，后续经过改进。这摆经过2年，推出了新版民防手册，内容大幅度提升，包含头一摆加入民众拄到敌军时免怎做，也有任何讲是台湾导航的讲法拢是假信息，也有中国籍 APP 像是 DeepSeek、抖音、小红书等，拢可能牵涉各自受击风险。你很难去判断他是敌军还是我军，甚至当你能判断的时候，都已经是很贴近了。所以我们这一次在手册里面，我们会提醒群众，看到有着军服的这些武装的这些人员，尽量避开，尽量避免。另外，手册也列出台湾可能面临海底电线防破坏、中共登陆咱好准假检查，也有全面反台这情况。
学者认为新版手册需要教导民众分辨认知作战，不过真上重要应该爱护民众有安怎伫战争之下生存。也有可能不是我们投降啊，而是对方我们双方的政府已经有一个妥协了，或者是在这个外国的压力之下，解放军退兵了，所以我们先行停火，先不要开枪，可是各部队要元守在阵地。那这一些命令会不会反而如果在我们语义不清的情况之下，反而会被对方拿来作为进一步的操弄？今年汉光演习，国军第一备场演练避难，学者讲，这摆手册是不是加入防空的设施、物资的存放，将是外界注意的重点。记者综合报道。月底就要召开电池审议委员会，有风声讲，这届民生的用电要起6%，因若工业的用电是袂起。另外，衰退产业电池减半的这个优待有可能会取消，不过这卖害业者的生存是变甲更较困难。电价工作会议已经伫顶个月底结束，所以去要伫个电价审议委员会决定国内10月电价。有消息传出，民生电价基本结构可能会起6%，工业电价未调整。它会涨就会涨，我们没办法控制啊。我们可以说不涨嘛。我是希望政府不要涨价，顾及到民生啊。现在物价天天涨，涨那么凶，对不对？未来电价再涨，那就更不得了。根据了解，国内产业面临对电关税大被成大等影响，产业拢呼吁政府10月卖起电价，加上目前产业电价每度4.27块，比卖电成本较悬。外界预期，就算起价恐惊幅度也有限。虽然工业电价未调整，不过衰退产业电费减半优惠，煞可能取消。衰退产业已经很难支撑了，如果取消的话，可能他们生存空间就有问题。但是我想这个是早晚会发生的事。在民生电价部分，去年民生电价平均每度2.77块，对照上新的卖电成本每度3.7989块，也就是卖一度电了1块，就算台电为11月开始，要针对150万户空户正式收季度费每个月100块，每年应加收11个电费，不过对负债比超过90%的台电向起帮助不大。台电还是会把相关的成本跟相关的一些情况跟审议委员报告啊，最后还是由审议委员讨论之后，他们去决定啊。目前台电了超过4200亿，加上政府半部预算做着删除，要如何兼顾产业发展，未影响民生不计，拢系等电价审议委员会讨论来决定。记者综合报道。我来关心苗栗有一个80岁阿桑，伊骑电动代步车，向往慢车道切对快车道直接倒弯，后壁一台要直行的重型机车未互动，怎直接安尼弄落？这个阿桑当场怎无生命现象？监视器翕到富人人骑电动代步车经过这路段的时阵，煞直接倒弯翻过车道，后边的重机技师大档袂赴直接弄到，富人人当场失去生命现象。送医了后救无倒来，重机技师甲另外一个乘客也真侪所在挫伤。2名重机骑士患者身体多处擦伤，那意识清楚。那另一名电动代步车80岁女性患者现场欧卡。意外发生伫13载起第一线苗栗后人路段，迄时阵富人人沿着路南路段，骑伫慢车道，煞伫经过116公里的所在，技术想要去对面，用测试过的方式来过路。迄时阵驶着重机技师应变袂赴发生意外。警方初步排除双方酒后骑车，详细肇事原因要搁调查清楚。交通团体表示，确实应该了解当地行修路人爱过路的需求。我们先讲法规基本是行人辅具，所以基本上他要走的地方应该是在人行空间。好，那我们因为现况人行空间常常被占用嘛，就是那种没画人行道、没有人行道、人行道不通畅的问题。我们可以把这种长者把电动代步车骑到车道上的行为，视为那个人走在车道上。台湾交通安全协会表示，电动代步车是属于个人行动辅具，照路权应该是看作过路人。当地大部分是自动闪机的居住形态。那这路段过路人有过路需求，应该考虑设天桥、感应式或者是手动护栏，加增加过路人庇护设施等方式，避免同款的意外搁发生。记者综合报道。有一间真出名的饼店美热山丘，有民众也出来讲，伊看到业者用山丘车咧载货，甚至搁驶去路面，而且有人客买因的月饼，发现内底竟然生菇。即卖业者是赶紧停产，因为卫生局嘛讲会去稽查。办甲长乐路，不少游客拢是为笑头这个往来所来的。
南投有名的糕仔业者，为这山区原本咧生产中秋月饼，不过却传出有人客反映，摕到月饼有生菇的情形。因为足侪人留言人嘛拢讲，迄就是淡，就包装，这会造成生菇发霉。我感觉安尼好啊，伊就老人反映，就卖卖啊，搁电迄落啊，系啊。业者关键伫面册表示是新产品，生产线包装密封有问题，虽然是误发事件，不过无法度短时间找到100%解决方案，所以决定停止生产，搁停止出货。除了因无条件退钱，业者是有促销订单，或者是换品项。不过南投县卫生局也要追查，是不是还有其他原因？维洛山丘它是委托另外一家公司代工，那产品的制成没有问题，可是你并没有完全封口啊，没有封实。那它就造成它的这个等于说跟外界，你就东西放在外面久了，它会发霉啊。另外，伫八卦山顶的门市，若到日拢是人满，有民众看到业者用高尔夫球车来转接，有时阵驶伫139管道顶悬，影响真车通行。违者可依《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32条之一规定，最高可处新台币3600元罚款。警方表示，车辆应该合法领用牌照了后才能上路，若违规会依法开罚。业者透过声明表示，高尔夫球车敢伫门市甲三合院的范围来转接，附近有开上道路，为避免误解，目前已经暂停使用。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中的环保局7月份开始使用 AI 智慧微型空气监测器，因侦测到空气有各样了后。调查发现有人偷烧粪扫，目前警方已经抓到人，嘛讲会加强巡逻。这规大堆的粪扫冲出白烟，台中市环保局今年3月接到民众的检举，大道区荷花路边的产业道路常常有高烟，而且割草广告。警察人员到场发现是有人烧粪扫，加设 AI 智慧判烟系统，还有空气微型监测器甲监视器，伫7月、8月拢翕到共一位男性来这烧粪扫。日前在大肚区护安路发现有空气品质异常的状况，所以呢，我们经过我们的布线以及增设一些科学的仪器以后，我们发现呢，污染行为人他有丢置废弃物，并且呢点火燃烧的一个状况。这个男性红抓到了后，已经按照空污法改发。环保局表示，红偏粪扫的地点真偏僻，是第3河川分署管的。按照现场顶粪扫的状况来看，不是第一时间形成的。虽然这个所在已经有装监视器，不过可能有一寡所在翕无，这一直互人等粪扫。应该都是一些垃圾包。那后续我会请我们大队的同仁在附近再加装监视器。那我也联系辖区的清洁队针对那个点来做一个热区的巡查。环保局已经发函予第3河川分署，要求落实依法管理甲后续的清理，也会派人加强巡查。环保局也发现现场偏的拢是一般的生活粪扫，会针对四边社区加强宣导。若是查到黑白偏粪扫，会按照废弃物清理法改发。公视新闻采访报道。现在伫咧高雄的码头山，2月份有人偷倒1000多吨的废弃物，即马半年过去到大拢还未处理。环保团体呼吁市府都要甲减班。现在环保局是回应讲，已经有要求业者伫咧2月进前，都拢要甲清掉。看废弃物的布棚经过几个月，部分已经破损，或者有害事件废弃物漏伫外口。今年2月，在地环团也出高雄码头山，互不少业者偷倒1000吨有害事件废弃物，即马半年过去，这物件还伫原地。飘出来还是有那个味道，大家的生活是恐惧的，因为你每天都在吸入这些粉尘。4月份为什么我一直在要求赶快清除？是因为汛期快到了，可是到现在依然都没有动作。环团30月捌去查看勘的情形，迄时阵因为侦办期间爱保留证据，可能有业者甲环保局用布棚勘掉咧，不过发现部分布棚轻薄强度不高，也无勘完全。集成灰粉末跟电子废弃物的缴碎料的这个部分，它的重金属非常的高，甚至有的高出环境变异值的230倍。环团拍对现场废弃物做随机重金属快筛检测，发现心脏含量严重超标，除了兴建废弃物，也佫有电子废弃物加碎掉。阿鲁米铺顶都惊无马上处理，佫看无全，对当地造成污染。经调检于9月1日起诉7位污染行为人，除了依废清法第36条规定重罚最高300万元罚锾外，
并依同法第71条规定，限其行为人清理。环保局表示，检方查获起诉7个行为人了后，已经要求业者限期1日进行清理完，若有期无清，会依法代清理搁求偿。程度进程会继续加强稽查，维护当地环境。记者综合报道。地方上头，咱要来看台北市公馆的圆环，顶礼拜六开始拆，今仔日是头一个上班日，车流的情形是真受众人的关注。为了因应圆环拆掉了后上下班车流的情形，台北市府讲会延长罗斯福路部分路口车顶的秒数，而且甲新北市协调交通的管制，希望会当减轻交通尖峰时段车流的影响。继续来关心五角贝这种海洋的生物，虽然讲伊毋是保育类的，毋过人类大量安尼学，即嘛数量已经真少啊。伫咧花莲石腿坪的海域是哺育五角贝真重要的基地，毋过最近要是发现有人会来偷学，海保署讲会加强监测甲调查。闯入去大海就看到真水五角贝藏伫咧珊瑚礁内底。花莲石腿坪海域毋但风景真水，也是政府甲当地民团哺育五角贝重要海域。不过，车教去团是红头恶去。巡守队员通知说，那里的车具被不见了，可能是我们放置的位置在浮潜区。他看到了之后呢，他可能就是对车具被有兴趣吧，就把它挖走了。石腿坪沿海菜救护五角贝的牌啊，港口部落社区发展协会甲花莲县府海保署合作，原本预计今年要分区哺育30到40粒的五角贝，扣上乌走。花莲县府讲，建议伫保育区内底甲相关物种列做花莲保育物种。我们也会再跟在地的伙伴们，针对他们的需求，来看看在我们的保育区内是不是要将这些的相关物种列为我们花莲县内的一个保育的物种。毋但花莲屏东、台东甲平湖这所在拢发生过偷学的事件。五角贝近年来因为过度采学，也有环境污染这影响，数量大幅下降。台湾2022年把建议甲7种的五角贝列做珍稀的保育类，不过因为文化这争议渐慢入管，只有平湖甲台东是明文禁止采学。珊瑚是很重要建构胶体的物种，那像砗磲贝其实也跟珊瑚类似，它的壳啊，还有它固定在那边，也会吸引其他的一些生物就住在它附近，甚至于是住在它的壳上。113年5月公告砗磲贝保育计划，从砗磲贝的一个资源监测调查，强化相关的人工繁养殖跟复育的可能性。海保署讲，虽然五角贝也被列做保育物种，不过近年已经公告保育计划，对着石腿坪的海域，五角贝防偷学去问题也协助部落加强来监测，更加完善保护五角贝。记者综合报道。原来伫咧屏东万丹的红豆仔是真出名，不过今年敢来到修成一改，最近准备要野种啊。不过农民是真烦恼，这青皮豆丁会过来偷食，因的心火会怎咧规个乌有去？而且掠青皮豆丁的速度根本都就袂过伊生团的速度，在农民实在是头壳毛咧烧。红豆田的青豆丁数量惊人，有的趴伫田沟，有的走入去田里食红豆的叶仔，互农民真困扰。屏东万丹乡红豆是全国出名，一年敢若一届收成。当年9月下旬，当是野种的重要时刻，煞常常有青豆丁走来食作物，互因的损失真严重。亲像这位已经80岁的农民，去年因为烦恼红豆好食了，今日是大家拢透中豆摕着果来赶青豆丁。要豆啊，等于遐济啊，啊中豆去遐济啊，伊迄中豆黄啊解会出啊。一点外钟哦，有无？一点外钟哦。要你来坐甲想讲啊，真较袂出啊，较袂食啊，伊咧啊怎转来啊？无咧，啊无要安怎样？大只是哪有人咧掠啊？拢迄细只，啊，迄黏着个大足大只，啊数量足济吼，足济只啦对啊，足济只对啊。当地民代讲，去年敢若一暗地当掠着200-300只的青豆丁，尤其是水花附近上济。农民讲，就算有网仔甲因阻挡，拍拼孙残甲因掠，青豆丁生团的速度犹原是真惊人。屏东县近年持续在加强绿鬣蜥捕捉移除的力度，113年全年移除42000只，那114年迄今呢，已经移除了74000只。官府表示，对2019年到今，已经掠超过20万只的青豆丁。去年政府开放受过训练的民众会当做伙来掠，有机会提升效率。不过民代提醒讲，今年大约10月就是青豆丁的生产期，官府应该提早应用来减轻农民的负担。国视新闻采访报道。
有关加烧薰，即马阁有新的争议。卫福部12核定一间美国制造的加烧薰，若是有符合条件，10月11就会当上市。不过，就有民间团体批评讲，薰害防治法有规定，这薰袂使掺广告的添加物。不过，煞是无讲啥物会使掺，啥物袂使掺。即马卫生部加味薰就要上市，呼吁监察院都要启动调查。引起争议真侪年的加热薰搭配正式上市，卫福部国检署12核定一间美国制的加热薰，8个品项薰草机，抑个有3种组合元件。最后上市进程的文件生效日是10月11，也就是这个日期了后，业者符合条件会当正式伫台湾上市。佮一间日本制加热薰，挂一种组合元件，佮6个品项薰草机也进入法制程序，不过引发民间团体批评。就先开放，等到慢慢的加味烟的公告禁止之后，再叫他们下架。你想想看，所有的伤害造成了，拜托赶快公告禁止加味烟品，因为现在吸烟的年轻人WHO报告90%都是从加味烟品入门。第二个，赶快收回成命。相关的18项产品，国检署坦白讲有无共口味的薰，不过民间团体是指出，《烟害防治法》第10条第1项，薰袂当使用经过中央主管机关公告的禁止使用的添加物。但是到底是禁止倒一种？国检署是伫第2届预告了后，到今无加说明。民间团体指其讲是挑工咧拖刷，有暗唬加热薰业者的记录，呼吁监察院启动调查。禁止烟品添加物的草案。我们现在仍在研议中。那未来我们如果公告了，就是所有的烟品就都应该要一体适用这个禁止烟品添加物的部分。针对这件代志，国检署是强调，是因为禁止薰添加物的草案，预告的期间收集超过12000条的意见，到今各个研究，时到若是通过，无论是纸薰还是加热薰，拢要严格遵守相关的规定，确保个人的健康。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根据卫福部的统计，去年咱台湾有4062个人行地路，在咱国内死亡的原因是排第10名。而且查甫的比查某的是加1.8倍。即马卫福部为8月底开始有扩大男性关怀专线的服务，而且规年烫天365天，拢有提供免费的咨询。即摆人常常爱承受工作、家庭、甲感情等真侪压力，有男性可能有传统的观念，认为查甫人免凊彩流目屎会压侪情绪，毋过有的男性会找亲友讲心内烦恼。面对面。偶尔用赖，不开心会跟朋友说。对，不一定会全聊啊，就真的过不去才会聊。感情方面的事情不会讲，工作会讲。那长期立即优惠证书，真可能增加自杀的风险。根据卫福部上新统计，113年个人自杀死亡人数是4062人，十大死因内底排名第10，其中男性自杀死亡人数2500多人，占差不多6%，比女性较侪。男性自杀死亡率是女性的1.8倍。自杀身亡呢，是男生大于女生近乎2倍，那是一种呢解决痛苦的状况。所以呢，致死的方法都比较激烈，包括跳楼啦、跳河啦，或是用刀啦、用枪啦。违背华南县检出证书计调，卫福部为今年8月底开始扩大男性关怀专线服务范围，无限特定基地，每日早起7点到半夜11点，拢有专人提供免费咨询服务，专业无休困。这支专线呢，主要是提供一个让男性可以有情绪抒发的管道，那协助男性面对家庭、婚姻或者是亲子关系、职场压力等等。卫福部强调，自杀是用预防的，而且爱消除外界对自杀偏见甲误解，呼吁民众无论是家己或者是身躯边的朋友，若出现负面情绪，长期失眠这困扰，建议较早找找专业医师协助，才袂造成更加严重的身心疾病，甚至发生危险的代志。记者综合报道。即嘛是数位的时代，网络顶嘛有愈来愈侪性骚扰的案件。113年性骚扰申诉的案件，都有1577个案件。为着要避免被害者搁再受到伤害，民间团体建议劳动部都要加强防治。是要好好的走性骚扰申诉程序。2年前，公司的戏《零算机零》内底讲到工课场性骚扰，嘛引起国内一波 Me Too 运动。
根据劳动部民国113年收到的1577件性骚扰案件内底，行为占66%，讲话占47%，文字占17%，网络骚扰占9%。性侵害占1.5%，所谓性骚扰的案件，甲前一年比有增加2倍。有民团建议讲，劳动部爱提出政策来增加调查委员和头家、企业对性骚扰的敏感度。蛮多的案例是很多，例如说有某些调查委员或者是某些民众在看数位性暴力的态度会比较说，数位性暴力就是大家也没有少一块肉，所以那没有什么这样子。对，那当然我们就是希望说在职场的这样的一个性骚扰案例处理上，要避免这样的状况。所以我们其实希望那个调查委员的这个培训以及这个雇主的敏感度，其实劳动部应该要做一些政策，让这个部分是可以提升的。为了保护劳工有安全的工作环境。劳动部表示，头家应该爱伫知影代志发生的时阵，马上做调查，避免被害者受到第二界的伤害。若真正有影，就要对行为者做处罚。若是头家知影煞记点点，上悬会罚100万，而且还会公布单位负责人的名。还有比如说透过网络去传授一些猥亵的声音，或者是讯息，或者是有性意味的贴图。不雅的照片或者是影片，雇主知道了以后，他要立刻做我们这边讲的隔离保护调查。劳动部强调，受害者若是对头家做的处理无满意，会当向地方政府来做申诉。劳动部嘛呼吁企业，普通时就要做好教育训练，减少工课场性骚扰的代志发生。记者陈心东、林孝凯台北报道。为着要协助来台湾的外国学生学台语。中正大学开发线顶台语学习 AI 系统，让外国学生会当用因家己的母语来学台语，而且唔免阁透过华语，让因会当较好理解咱台语的发音甲语法。日本来的学生利用这套 AI 的翻译，唔但会当了解台语的拼音。阁会当知影使用的方式，国立中正大学台文所家己来研发台语的学习 AI， 要提供给国外学生来使用。他给的例句啊，或者是发音的这个引导啊，可以让他们更能够去想象说，这句话可以用在什么样的状况，使得他们更能够去想象使用的这个语境。这套 AI 设计就是要让国外学生会当用伊母语的逻辑来学习台语。不过有时阵也是会出现直接翻译的状况。中正大学台文所表示，这套 AI 阁需要建立更较侪资料，才会当提供更较完整的内容。世界主要的语言 AI 内底拢有伊的系统，咱只要甲这系统甲台语做接续，免除了华语中介这个问题。就是讲咱教台语唔免阁经过华语。资料库无讲介做完整的。所以爱阁慢慢来这个去就讲饲一寡资料啦，是讲一寡迄个语法，或一寡台语专用的语法。这套对照国外语言的台语学习 AI， 目前拢是由中正大学台文所的团队家己来建立资料。台文所表示，因暗算针对8个国家来设计台语学习的内容，目前嘛才需要一寡资源的协助，让这套台语学习 AI 会当愈来愈丰富。记者李慧婷家己报道。即马来学讲台语的外国人是愈来愈多，有人是因为介意咱台湾的文化，嘛有人是因为工课上的需求。即马表示，咱台语毋但是台湾人的母语，嘛是外国人认捌台湾重要的地址。来自日本的宫本正也伫咧公园唱伊上喜意的歌手文夏的恋歌，唱甲非常有感情，开口原也袂输台湾人。伊自细汉就真喜意台湾的文化和人情味，身躯穿的衫、袋仔拢有满满的台湾味。伫咧大学毕业了后，伊就决定要来台湾生活。今年是伊伫咧台湾的第8冬。大学生的时阵有来过短期留学安尼，差不多3礼拜尔。迄个时阵感觉哇，台湾人就
热情呢。原本伊俩准讲，家己已经足了解台湾啊，骑脚踏车环岛才发现，中南部真侪人拢是讲台语的，为着要侵入台湾，伊开始学台语。男子啊，立志他乡为生活，甲你团圆。另外一位是台湾竞赛金钟英，对韩国来到台湾，上介意唱古巴的歌，就连潮人拢学了解得字。唱歌时拢唱台语歌，我奇怪，这条歌唱比我较好，我还比较含慢。因为潮人潮伫咧厝里拢讲台语，伊拢听无，需要靠因某家翻译。为着要含因欢喜的开讲讲笑亏，伊也去报名台语课。想要甲阮某的真正讲话，所以我学台语。用心啦，吼，为着要讲沟通安尼吼，就会去学台语。这两位外国人拢是台语老师黄耀庭的学生。老师讲，即摆学台语的外国人不哩啊侪，有分两种原因：第一是工课需求，第二是介意台湾的文化来学的。我教过的外国人吼，有韩国人，有日本人，有香港人。较特殊的是，咱即摆看越南，韩国上有路用，当然伊嘛会要来学。目前，香港、日本、韩国的学生普遍拢是因为介意台语来学的。越南的学生主要是因为工课需求，显示出来台语毋但是台湾人的母语，佫较是外国人实在台湾重要的底地。记者陈亚轩、王兴忠、曾俊佑台北报道。来看有一个真少年的鹿港人王基凯，伊有开一个台语的 podcast， 伊用台语来小解文学。音乐，也有访问各行各业专业的人士。节目的内容是精彩佮丰富。伊有入选今年广播的金钟奖。伊讲有入选，就是对伊上大的肯定。大家欢迎收听阿凯亚之声的 podcast。拍开录音设备，用线派鹿港腔主持 podcast 节目。伊是阿凯王基凯，用台语咧讲万行台，小解文学，讲音乐，访问各行各业的高人。其中台湾当代出版计划单元是王基凯参3位鹿港好朋友同齐合作的计划，也来一位今年广播金钟奖 podcast 艺术文化节目奖。这种语言来讲，这个电台伊本来咧收听的族群就较少，我咧讲的这个主题嘛较冷门，咧讲这台湾文学，咧讲这个鹿港的大大小小的代志安尼，豆豆开始有家己的听众，甚至是这边咱入围这个广播金钟奖，我感觉讲非常非常的意外，我嘛感觉非常非常的感恩啊。毋捌做过 podcast 嘛，毋捌做过广播，但是我感觉迄是一个你家己的声音会去互听到的所在。无熟悉的朋友也是熟悉的朋友，因为听完会甲我讲因的感想的时阵，我会感觉哇，原来阮咧做的代志是可能对某一些人来说是有意义的。王基凯为2016年就开始伫网络用台语讲万项事，2022年正式成立 Podcast 频道，请头敢若一个人咧录音，即阵已经有制作团队 ，Podcast 的内容嘛愈做愈丰富，愈行愈知，厝内人拢真支持，嘛真欢喜会当甲鹿港腔的特色推广出去。咱即摆嘛支持囡仔要做啥，咱就甲支持啊，而且佫是甲咱鹿港腔甲伊发扬光大，真欢喜啊，因为是讲伊凊彩舞舞的佫入围啊，系啊，所以规家的人拢超欢喜的啦。刷后一步，我希望讲会当带来鹿港腔的台语去到全世界，用台语去甲全世界人交朋友安尼。因为我感觉讲人啊，足奇怪，咱就是要离开家己的家乡，咱才会感觉讲原本有的物件是遮尔啊珍贵，遮尔啊甲人无共。王基凯表示，未来希望当去东南亚国家，也是日本，每一个有台湾人社群的国外去访问交流，希望透过声音的力量，互更较侪人熟悉在地腔口，会当了解台湾甲国际当地发生的万事万物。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再去看世界，咱要来看，伫咧美国有一个真介意狗仔的艺术家。25年前，伊伫咧福蒙特的山顶设立一个狗仔园区，并且有1/3的台北市立动物园遮尔大。而且真特别的是，内底也有一间狗仔教堂，互真侪主人会当来遮狩猎野狗仔。伫美国佛蒙特州圣约翰斯伯里的高高山园区，规片的草坡啊，互人看了心情就真好。今日去园区的街廊，看到几多只真古水的狗，有伫咧遐拉拉嗦，有的趴个休困，敢若也是遮的人客。边啊一间狗教堂有一块立板写着，无分信仰，无分倒一种狗，只敢若拒绝教条的规定，欢迎所有的人甲狗。Dog Mountain is really a destination, a pilgrimage place, and a sanctuary.
佩斯甲其他来者游客同款，带家己的狗来狗场。伊以前饲的一只边境牧羊狗已经过身，伊写一张纸条怀念已经去九天堂的好朋友。Now we're just going to spend some quiet time in the chapel, remembering all my past dogs. 拼定打骨落清张，狗主人写互家己狗的纸条甲相片，教堂内面，互人感受到人甲狗之间亲密的感情。对迄寡失去狗的主人来讲，来到这个所在就敢若软过时间的磅空，回到以前甲狗斗阵的时阵。It is absolutely breathtaking. I mean, that's a lot of love. When you think about each picture that's here. And all the love and which features in the middle an art gallery that was created by Stephen Hunick and his wife Gwen, and Stephen was a folk artist of international renown. 当地这位真爱狗的艺术家兼茶条家小内克甲伊的看守，25年前成立高高山园区。小内克伊创作的狗的雕塑加版画的艺术品，拢藏伫园区内面，会当感受到伊对狗的爱。接着游客带家己的狗来遮，感受人甲狗的心灵旅程。It's very rare you see something like this anywhere. We've been traveling all over the U.S. for 5.5 months. Just a beautiful area. 主人等狗走去接，邀狗走入去比亚内面，算甲真欢喜。这个高高山的环境水对狗够友善，只有真侪人带狗来几落遍。That's what it's for. People who really care and people who are very connected to everything around them, including the animals that they are the guardians of. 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辑。天气报你知，咱来看今仔日各地温度。北部地区上低26度，上悬36度；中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35度；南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36度。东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33度。来看外岛地区27度至33度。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我是丹尼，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